迎接2024年最后倒数六小时，前进一晚报，我们继续来关心各地跨年的最新状况。首先在台北市的部分，大家可以看到在象山有非常多的人抢卡位，为的就是要争睹101烟火的最佳赏位点。而除此之外，在市区的部分，像是紧邻的国父纪念馆，还有其他的地方，也都有许多人私房景点要来抢卡位。当然在这边，为了不想要在市区人挤人，所以也有一些赏烟火的秘境，我们也要带您一一直击。登上象山六巨石，放眼望去，不仅可清楚看见台北101，还能俯瞰整片城市风景。适逢跨年夜，吸引民众早早来卡位。各种面包，然后还有四个行动充。不止人吃的喝的，电子产品也得确保能撑到跨年烟火重头戏。民众纷纷看准好位置驻点，就连观景平台上一只只脚架也早就 stand by 好。12点到了，对，然后1点多爬上来这样，对。而且刚好这边有一个好位置啊，就想要是先卡着这样。我们背了一整包的食物上来，因为下去应该就明年了。大概几点就来了？我们12点左右。如果不想爬山这么辛苦，在国父纪念馆也早早就有人来卡位。可以看到现场其实人非常的多，因为它就是紧邻了今天晚上的重头戏——台北101的跨年烟火秀现场哦。一整排脚架全在水池边驻点，因为国父纪念馆在2023年整修后多了这片水池，让摄影爱好者借机想拍出双101烟火倒影照。位置超便利，加上在广场上可清楚听见舞台艺人演出，掌握晚会动态，增添倒数氛围，也成了许多第一次朝圣的民众卡位首选。现在这里还不错啊，视野很宽广，应该不会在这里就好，里面人太多了。我是第二次在这里，之前在饭店。OK， 所以这算是第一次在这个地方。对，热闹一点啊，还不错。那你觉得 view 嘞？这边的 view？这边 view 很不错啊，很空旷。31号在东北季风影响下，想看烟火秀不被烟雾干扰，就得锁定东北东上风处景点，包括内湖的碧山岩和运动公园，或是信义区的象山超然亭及南港公园，都是不错的选择。民众迫不及待卡好位，准备挥别缺很大的2023年，但能否一睹璀璨烟火迎接2024，还是得看老天是否给力。记者黄嘉伟、朱雪华采访报道。